一起坠楼事件，一死一伤，究竟是人为还是意外？我想去救他们的时候，已经来不及了。失去了记忆，但我是谁？被抢夺的爱情，我也喜欢安小婷。记忆的碎片能否拼凑真相？看见小安，让我想起一个人。谁？普法栏目剧《关键性失忆》上集正在播出。出去！我已经全部记起来了。大姐，来2个饼。加蛋加肠的啊。干啥呢？什么呀？你车哪开的车你？你喊什么？你车给我下来！我操你妈！哎，别碰我！你吞不服是不是？住口啊！警察上场。我操！这天也真是又要下雨。看普法故事，品百味人生。这里是普法栏目剧，我是主持人普化。今天我们要为您讲述一个新的故事，叫做关键性失忆。故事里面的这个人呢，叫做文涛，而坠楼的2个人，一个是文涛的多年好友兼同学何刚，另外一个是文涛的女朋友舒娟。文涛从小就家境优越，大学毕业之后呢，准备和同学何刚一同创业。而父母呢，为了表示支持，把一套公寓借给文涛当做工作室。随后呢，何刚和文涛女朋友舒娟也相继搬了进来，3个人一起生活。可是何刚和舒娟他们2个又怎么会同时坠楼呢？这坠楼背后又隐藏怎么样的秘密和隐情呢？咱们往下看。太可怕了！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舒娟已经掉下去了。还有何刚，何刚是被舒娟拉下去的。文涛，你跟何刚还有舒娟是什么关系？舒娟是我的女朋友，何刚和我一起工作，他也是我最好的哥们儿。这房子是谁的？你们为什么会住在一起？这个房子是我爸妈给我的，本来想让我成立一个工作室，因为工作关系，我跟何刚住在一起。后来我跟舒娟交往了，她也就搬了进来。既然舒娟是你的女朋友，那为什么她跟何刚一起跳楼呢？舒娟的性格太倔了，我跟她实在是合不来。我之前就跟她提过分手了，可她死活不同意，还要跟我闹自杀。文涛，你把他们跳楼之前的经过再详细的说一遍吧。今天晚上我本来是跟客户在外面吃饭的，只是回来晚了一点，舒娟就开始跟我闹了。都11点过了，你碰老师？不是跟你说了吗？陪客户去了呀。陪客户？你干嘛呀？我都累一天了，让我休息会儿行吗？站住！你身上怎么会有别的女生？你把我玩够了，就要把我踹啊！舒娟，你性格这么倔强，咱俩走不到一块儿去的。
想分手是吧？好啊，500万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你给我要500万？淑娟，你觉得咱俩这样有意思吗？实在合不来，咱俩就分开算了。想分手？没门儿！除非我死了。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啊！我太累了，我去休息了。文涛，见你这么绝情，好啊，死给你看！哎，淑娟，你别干啥！文涛，你冲出来！再不冲我真死了！淑娟，你冷静一点。什么？你出来啊！你把我都跳了！淑娟，你先下来，我去叫文涛。我想去救他们的时候，已经来不及了。抓住我！我想去看他们，他们已经摔得没有人样了。我就赶紧给你们打电话了。文涛，哎，你和淑娟交往了多长时间？还不到1年。李队，你对周围邻居进行了调查。你说说情况。周围邻居都反映，今天晚上淑娟嚷着要跳楼，而且嗓门很大。还有其他的吗？邻居反映，近段时间文涛和淑娟经常吵架，还在家里砸东西。小柔、小孙，你们先去医院看看伤者，如果有什么情况，及时汇报。好，李警官，我也去趟医院吧。文涛，哎，在这个案子没有结束之前，你先不要离开本市，我们随时传讯你。我们谁是淑娟的家属？我是苏父亲。医生，我女儿怎样？对不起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大夫，我朋友何刚呢？他伤势很重，主治医生都在抢救。伯父，你没事吧？少爷，不要来碰我！我女儿为什么跳楼？都是你干的！当时淑娟的情绪失控了，我劝不住她，何刚也劝不住她。你要是不逼她，我女儿绝对不会干傻事的！你还我女儿啦！你还我的女儿啦！你还我淑娟啦！你还我的女儿啦！还我女儿啦！我们已经调查过，周围有邻居看见淑娟自己跳楼自杀的。伯父、伯母，这件事情我有很大的责任。我知道3万块钱救不了淑娟的命，但是请你们务必要收下，务必要收下，请你务必收下。我求你了，我心里还能好受一点，我求你了，行吗？护士，马上通知神经科的张大夫，让他马上来手术室。你们谁是何刚的家属？大夫，何刚怎么样了？病人不内出血，手术非常危险。你是病人家属？他有一个母亲在乡下，一时半会儿来不了。我是他兄弟，有什么事你跟我说行吗？病人现在手术非常危险，需要家属签字。我来签啊。你啊？你又不是病人的家属，万一有什么问题，谁来承担责任？我负责，我负全责行吗？我跟何刚是兄弟，所有的费用都由我来出啊！你带我去签字行吗？犹豫不得了，我们去签字行吗？大夫，你带我去吧。什么？有事吗？大夫，我兄弟何刚什么时候能苏醒？患者颅内有3处出血点，而且伤到了血管，估计苏醒的可能不到1/1000，不过很难说，也有苏醒的可能。
小刚怎么会摔成这个样子啊？伯母，都怪我，要不是我跟淑娟吵架，何刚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淑娟干嘛想不开非得跳楼啊？她这一跳，连累了多少人？要是我儿子醒不过来，我可怎么活呀？再说了，这医药费1个月就得1万多，我就是把乡下的破房子卖了也不够啊。伯母，请您一定放心，何刚的治疗费我全包了，毕竟我跟何刚亲同手足，发生这样的事情也有我的责任。现在淑娟已经走了，我不能再丢下何刚不管了。这样，我在医院附近给您租一套房子，这样也方便您照顾何刚，行吗？小文，你何刚的治疗费马上就要交了，我现在回去拿钱。小文，你要给他多少钱？要是他醒不来，难道咱们家还要花钱伺候他一辈子啊？妇人之见，你别忘了，何刚在水里救起过文涛，不是何刚的话，文涛能活到今天吗？做人呐，得重情重义，知恩图报。文涛，花多少钱我出。老文，就这么定了。我想先给他30万，作为何刚的生活费，行吗？好，明天我让会计到银行办张卡，钱很快就会打过去。不够的话再跟我说。好。哎，你这是干嘛呀？一次性给他30万。哎呀，你不懂，咱们花这么点钱呢，一点也不冤枉。何刚这么有才干，万一他恢复了，还能帮文涛创造更大的财富。打个比方，今天给他30万，将来啊，有可能他就会创造300万的财富。所以说啊，咱们这么点钱。何刚住院期间，文涛不仅支付了何刚所有的医疗费用，还整日衣不解带、寸步不离地守候在何刚的身边，照顾何刚，同时也照顾着何刚的妈妈。这让何妈妈对文涛充满了感激之情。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，何刚的病情逐渐好转，虽然依然处于昏迷状态，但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，从重症监护室转到了普通病房。这天哪，太热了，快下雨了。你不认识我了？我是文涛，你最好的兄弟。文涛，文涛是谁？你不认识我了？小文，快叫医生，快！哦，儿子，到底是谁？这是在哪儿？儿子，你终于醒过来了，妈盼你好久了。警察同志，我儿子什么都不记得了。
那我们问问再说吧。科刚，你还记不记得6月3号那天晚上发生的事情？何刚，你能不能好好的回忆一下？就是打雷那天晚上，你不是去救淑娟吗？淑娟又是谁？李警官，何刚真的什么也不记得了，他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。医生说恢复记忆得看运气了，好的话几个月，但也有可能一辈子都这样。哎，小龙，你在想什么？哦，我总觉得淑娟不像是自杀，我有点怀疑文涛没说实话。我看他的眼神不大对劲。其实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不过现在何刚已经失忆，淑娟也已经死了，我们要怀疑文涛，必须得拿出证据来。何刚，你记起来了吗？我是你的大学同学，我叫文涛。文涛，有点熟悉。是啊，我们以前在我家里，我们创办了一个装饰工作室。装饰工作室。你记得了？那你还记得6月3号那天晚上发生什么事了吗？那天晚上电闪雷鸣，淑娟吵着要跳楼，你去拉她，结果你们2个一块掉下去了。不记得。你再好好想想，那天晚上有我，有淑娟，还有你。之前我跟淑娟在吵架。哇，你真不记得了？好了，可能外面太热了，我扶你回病房休息吧。何刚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后，虽没有恢复记忆，但身体已经基本康复了。何刚的妈妈便把何刚接回了出租屋，慢慢的把何刚从小到大的生活经历重新灌输给他，并坚持对何刚进行了药物和催眠的治疗。何刚渐渐回忆起了不少经历，但对坠楼那晚发生的事情仍然一片空白。又经过一段时间后，文涛把何刚接到了自己新买的高档小区一起居住，并安排何刚到自己的公司上班。来，何刚，看一下，这就是我给准备的办公室，怎么样？我们公司的规模啊，现在还比较小，只能先委屈你一下了。不过这些设备啊，都是我给你新配的，你来试一下椅子怎么样？哇，超棒！可以吧？以后啊，你在公司就负责工程技术这一块，还有在人员的选择和去留上，你自己决定啊，不用通过我。文总，你对我这么好，我该怎么报答你？何刚，咱俩是兄弟，别跟我这么客气。还有，以后不能叫我文总了啊，直接叫我文涛，这样咱俩之间才没有距离嘛。行，涛哥，这样吧，我出去给介绍一下咱们的员工。是，走。小康，来。喂，文总啊，哈，这边装修已经完成了，哎，我现在准备回公司。那你把这个吊顶就是按这个设计方案再重新弄一下，因为之前那个客户他不是很满意。好，是的，哎呀。好吧。
你好，你是需要装修房子吗？不是的，其实我也是搞装修设计的。这房子是你设计的吗？啊。我也装修过不少房子，但这所房子与众不同。从设计风格上来看，能够看出设计者有过人的想象力。谢谢先生夸奖。小安，哎，我仔细想一想，你最好把厨房跟客厅这堵墙给我打掉，还是做开放式的厨房。另外，卧室墙面的涂料给我换成粉红色，原来的白色没感觉。曹姐，客厅和厨房这栋墙是承重墙，不能打掉的。行，那就不打吧。那你把这个卧室装修图上这个墙面的涂料颜色给我换了。这个是可以换的。不过粉色是暖色调的，跟我们整个装修风格有点不搭调。我最初给您设计的呢是清爽明朗的简欧风格。小安，想不到你也是川美的。我是3年前从川美毕业的。是吗？那你是我前辈了，以后还请多多关照啊。关照倒不敢说。对了，小安，你现在在哪家公司上班？我同学自己开了个工作室，规模挺小的，我就是给他帮帮忙而已。那要不这样吧，你来我们公司，我们公司规模很大，目前正缺人手，特别是像你这样的设计人才。我是诚心诚意的邀请你来。我考虑一下吧。好的。几天后，安小婷终于被何刚的诚意所打动，加入了文涛的装饰设计公司。2人经常一起讨论设计图，渐渐的，双方都从对方的眼中读出了别样的情愫。何经理，小安进来。这位是我们公司老板文总，这位是刚来的设计员小安小婷。文总你好。何刚，咱公司什么时候来这么大美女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这不是前不久我太忙了，没时间跟您汇报。何经理，我设计图弄好了，你看一下吧。谢谢。有什么问题随时叫我啊。好的。何刚，你可以啊你啊！我怎么？偷偷摸摸藏这么一大美女啊？你还想结盟藏娇啊？你想哪儿去了？我是真的是前段时间太忙了，没时间跟您说。行，晚上呀叫上小安，咱一块吃个饭。没问题。行，我先去忙了。好。文总。你好，忙吧啊。小婷啊，你在这儿买的房子啊？环境不错。不是，是我租的。哦，行，那回去啊早点休息。小安，一个人住注意安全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关好门窗。知道了，何经理。文总，何经理，我先走啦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爸，你也该交个女朋友了吧？要是没有合适的，我帮你介绍一个啊。何刚，我看你挺关心他。哪有？兄弟，怎么了？看见小安，让我想起一个人。谁？我不知道，但是又感觉很熟悉。你还记得这个人长什么样吗？我不记得了，但他的风格跟小安很像，形象很飘忽，支离破碎。
那这个人我认识吗？不知道，也许是认识的。难道何刚指的这个女人是舒劝？兄弟，想不起来就别想了，别让自己难受啊！小安，这房子按你的设计风格装出来，成效还真不错。师哥，你就夸我吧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脚被扭到了。来，我扶你。疼吗？不行，我一走就疼。这附近有家医院，我陪你过去。快点，今天下午还有很多工作要做。好。小安，医生说你需要休息2天，没事你不用担心，在家好好休养2天。谢谢何经理啊。没事。小安，想吃什么？我去给你做。你好。哎，文总，你好。何刚。哎，文总。小婷怎么没来上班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昨天小婷把脚给扭了，医生说挺严重的，需要休息2天，所以我就准了她2天假。脚扭了？哎。行吧，去忙吧。来了。送你的。文总，你这是？我听说你把脚扭了，过来看看你。啊。来。哎，你别客气了，来，你过来坐。怎么样？要紧吗？不要紧的，我过2天就可以回公司上班了。不着急，我放你几天假，等你休养好了再说，工资1分也不少你的。谢谢文总啊。跟我还客气，见外了不是？住在这里还习惯吗？挺习惯的。哎，你脚伤了，做饭挺不方便的吧？是何经理过来帮我做吃的。何刚给你们吃的？对啊，何经理做的饭菜可好吃了，什么鱼香肉丝、红烧茄子，哎，不能说，说着我都流口水了。哎，对了，文总，你吃过何经理做的饭菜吗？没有。没事，回头我让他做几道菜给你尝尝。好啊。文总，我去给你洗个苹果吧。不用麻烦了。没事。哎，回来了。哎，涛哥。哎，听说你今天去看小安了是吧？啊，我正好路过，顺便我也看了一眼。喝点吧。你知道我不爱喝酒。你呀，从来就不知道享受生活。喝点酒多好呀！喝点酒能够让你忘记烦恼，还能让你畅所欲言。哎，对了，你是不是喜欢安小婷啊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那你喜欢她什么？她可爱、美丽、上进，就这些吧。就这些？肤浅。其实你啊，根本就不懂什么叫爱情。不是，涛哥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说实在的，你不适合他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也喜欢安小婷，所以我觉得我照顾她比你要合适一些。而且安小婷也未必喜欢你，就凭你的条件，你给不了她钱要的。涛哥，我承认
你是对我挺好的，你也帮过我家，可是我是真心对安小婷的，我是真心的。行，兄弟，这样，既然你喜欢安小婷，我也喜欢安小婷，那咱俩就公平竞争，好不好？这样的话，也不伤咱们兄弟之间的和谐。来，我回去休息了。何刚，下班也没什么事儿，咱们去看电影吧。看电影？好，行。喂，涛哥。喂，兄弟，我忘记告诉你了，你装的那套房子是我朋友一个亲戚的，你可不能有半点疏忽啊！要是搞砸了，可能会影响我公司以后的发展。我对那帮工人也不是很放心，要不这样吧，今天晚上可能要辛苦你一下，加个班，行吗？啊？加班？对。今天晚上你就在工地守着。好，那行吧。好嘞，兄弟，拜拜。怎么啦？小安，今天晚上不能陪你去看电影了，这次单子是涛哥一朋友的，我得去工地守着，不然出岔子就麻烦了。行吧，那还是以工作为主吧。那这次房子装修完了，没事了，我就陪你去看电影。小婷，你觉得这辆车怎么样啊？挺好的呀。送给你。送给我？为什么呀？我朋友的亲戚对你设计的房子非常满意，你为公司争取了最大的利益，而且后天就是你的生日了。为了奖励你为公司做出重大贡献，我决定把这辆车送给你。文总，这也太贵重了吧！而且那个房子设计主创是何经理啊。哦，我知道，他那边我也会奖励的，会看吗？会，我大学的时候就拿了驾照了。走吧，我陪你兜两圈。哟，没看出来啊，开车技术不错啊。我之前有用我表哥的车练过。是吗？哎，小婷啊，你觉得何刚怎么样？怎么说呢？我觉得他最大的优点就是有才华，而且这个人还很真诚。其实啊，你一点也不了解他，他就是个榆木疙瘩、书呆子，不懂人情世故啊，一点情绪都没有。哎，小婷，后天你生日，我给你放1天假。这样吧，我找我们公司的员工给你一块过生日，怎么样？就这么定了啊！走吧，我们回去吧。文总，怎么就你一个人啊？其他同事呢？我给他们打电话了，他们各自有事儿来不了，所以今天只有我来陪你过生日了。小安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谁替我记
在文涛强烈的爱情攻势下，最终接受了文涛的追求，成为了文涛的女朋友。不久后，安小婷又在文涛的劝说下退掉了自己的出租房，搬进了文涛的公寓。就这样，文涛、安小婷、何刚这3个关系有些微妙的年轻人住进了同一个屋檐。文涛，你真的爱我吗？你说什么呢，小婷啊？我怎么可能不爱你呢？哎，对了，我在龙湖小区还有一套房子，我准备把它重新装修一下，送给你。来。哎，何刚，回来了，吃饭没有啊？要不咱们一会儿出去吃吧？对啊。不用了，我吃了的，我还得去弄我公司设计图。行吧。小婷，来。噔噔噔噔，我把钥匙先给你，有时间你过去看一下。啊，谢谢啊。想怎么装修就。到底是谁？是谁？我怎么一点都想不起来了？何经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下了班还让你过来陪我看我家的设计。小意思。以后我在我们店就能等你，听到没有？我想问你，轮不到我。你站住！我不给你看。何经理。什么？你过来看一下，我之前的设想是想把这个阳台密封起来，现在看来这个密封起来的话，会影响采光啊。出去！何经理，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何经理。我没事儿。哎，你刚才说那个阳台怎么了？要不咱们改天再来看吧，你先回家休息一下。没事儿。走吧，何经理，走吧走吧。何刚，你真的没事吧？要不我先送你回家吧。小安，我今天不回文涛那去了，送我回我爸妈家了吧？哦，行。
淑娟，淑娟，你在哪儿？哥，救我！淑娟，你就是淑娟。淑娟，你怎么了？淑娟，淑娟。小刚，出什么事啊？到底怎么了？你看你满脸都是汗。你刚才一直在喊淑娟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来了？我已经全部记起来了。这天晚上所发生的所有事情，我不是去救淑娟，跟他一道摔下去的，是文涛，是文涛把我推下去的。什么？首先，我们来梳理一下故事里面的法律问题。故事中，如果何刚和淑娟两人是意外坠楼，那么文涛是不承担任何法律责任的。如果真如何刚所说，是文涛有意把何刚和淑娟推下楼的，那么文涛就涉嫌故意杀人罪。根据我国刑法第232条规定，故意杀人的，处死刑、无期徒刑或者10年以上有期徒刑。恢复记忆之后，何刚十分肯定，这天晚上就是这文涛把自己和淑娟推下楼的，文涛就是这杀人未遂的凶手。而前的故事里，我们也看到了，说事件发生之后文涛的确有很多不自然的举动，似乎这个文涛真的在隐瞒什么。如果何刚恢复的记忆是准确的，那文涛为什么会同窗好友和女朋友下此毒手，把他们推下楼呢？坠楼当晚到底发生过什么？而现在呢，自己喜欢的女孩安小婷就到底深爱上了文涛。眼看着自己心爱之人如果危险的人物在一起，那何刚会不会站出来揭晓这些事情，让文涛绳之于法呢？兄弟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。今天晚上饭局跟你一块去。你不要像对待淑娟那样对待人家。发生在淑娟身上的事，绝对不会让她发生在小婷身上。来，文总，我替我们赵老板敬你一杯。可这才多久，你就跟别的女人去厮混？文涛，这短信上的女人是谁？你他妈吃我的穿我的，你现在给我讲条件是不是？好，我要死给你看！文涛，住手！何刚，你别误会了。文涛，你别过来！什么名字？我靠！何刚，我杀了何刚！看普法故事，品百味人生。这里是普法栏目剧，我是主持人图画，再见。